萧先，请问你有办过什么活动啊？这个不能问啊！欢迎来到系会这个大家庭。每绑一条红线都需要2个执秘的同意，不管是赵云和烤肉夹，还是小鬼和瓦斯罐，我只要绑上红线，他们就会参加活动。你再不做账的话，怪物就会来烧你的痒痒。啊！那是新生茶会，我什么都不记得。有没有感觉？有没有 feel？ 你感觉到吗？我感觉到了！极限探索，进回忆。学长，你从周末还在学校？睡着了。盛世光年，燃心火，这个不是宿营的时候才会接的吗？是忘记了，还是害怕想起我叫卢博峰，上学期举办了一个欧趴里的活动。有影有那几节气？这个欧趴里，你领的越多，就越容易欧趴。我被击败了，你是击败人，对你的期望太高，玩弄了我太伤人。我被击败了，你是最超然的击败人，我才刚刚交出真心，你却口交我的真诚，泪流某个海洋你放灯。你说你没办法，可有心乱如麻隔壁，曾经那么灿烂，怕你受伤。我被击败了，你是击败人，对你的期望太高，玩弄了我太伤人，又被击败了，你是最超然的击败人。我才刚刚交出真心，你却口交我的真诚，泪流某个海洋你放灯。你是最巨大的击败人。